為字共12筆。第一筆豎，第二筆橫接，第三筆橫接，第四筆豎，第五筆橫，第六筆豎，第七筆橫接，第八筆橫，第九筆橫，第十筆撇接，第11筆豎，第12筆橫。全包圍列球。圍的字義，見圍。圍的詞性分類解釋。動詞，從四周攔擋，包籠。喻，團團圍主。左傳，熙公5年8月甲午，晉侯為上陽。史記卷8，高祖本紀，東至咸陽，引兵圍玉皇廢丘。環繞，喻，圍繞。莊子，則讓，精至於無倫，大至於不可為。紅樓夢第59回，賈珍騎馬，率領眾家丁圍護。防守，公羊傳，莊公10年，戰不言伐，圍不言戰。唐，韓越將忠誠傳後序，當其為守時，外無皮浮蟻子之援，所欲終者，國與主矣。名詞，四周，周邊的大小長度。喻，周圍，外圍。周禮，東觀考功記，是以其之長為之冗長，以其冗長為之圍，深分其圍，去一以為行圍。名，徐宏祖徐夏客遊記，卷3下，粵西遊日記2，道旁有空樹一園，出地尺5，圍大5尺，中儲水1泓。遮蔽用的布類。喻，藏圍，繳圍。量詞，計算兩隻手的拇指和食指合圍的圓周長度的單位。喻，這個茶壺約有2圍大小。計算兩隻胳膊合抱長度的單位。喻，10圍粗的大樹。莊子，人間世，象石之齊，至於曲原，見社樹。其大弊數千牛，挾之百圍。唐，杜甫古柏行，雙皮樓宇40圍，待色深天2000尺。戰士的包黨陣勢。喻，突圍。史記卷5-6，陳請上世家，高帝用陳平奇計，便單於是，為以得開。